我是我们组别的第二棒气管二姨的卓玉琪。接下来我要根据个案问题做报告，去把在寻找消费者喜爱的流程模组运用了许多方法，像是从社群中发现消费者喜欢的旅行爱好，像是独木舟啊、登山、单车之类的，之后再进行包装上架，又或者是寻找合适的旅行专家帮助构想。旅行专家对于旅行都有充分的经验和专业知识，因此能提供更多深度的旅行模组。如果符合公司理念的模组就会上架，又或者是与各地区配合，然后由专家的协调开发出一些体验行程，吸引观光客到此旅游。最后一点是分析关键字，根据关键字的热度，然后了解消费者旅游的偏好。就像当 Tripa 想要发展日本旅游的话，他们会上网搜寻日本旅游地区的关键字搜寻，看哪一些关键字热度是较高的，之后发现环球影城是大家最爱搜寻的。这些方法都创建了许多旅游模组，让我们是否可以再找寻多一种方法，帮助去把公司找出符合消费者内心需求的旅游模组呢？第二个个案问题， CTO 主要是自动化的行程规划，由顾客自行搭配达成客制化，有很多的行程模组，然后 CTO 会自动化的帮顾客安排一系列的行程，像住宿啊、交通跟活动行程。而 BTO 也是 Tripa 原先使用的方式， BTO 是指由规划师规划行程，并不是顾客设计的，是由规划师帮忙做一系列的设计。因此问题点是，公司到底要设计出专家提出的自动化行程规划师 CTO， 还是采用增加旅游规划师 BTO 来面对需求呢？哪项对于公司的营运较佳？第三个问题，随着客制化业务量的增加，薪水的成本也增加，随着去把做出客制化的服务，也需要增加许多旅游规划师，然而增加许多旅游规划师时，员工薪水的成本也会增加，因此公司增加的人力支出该如何负担呢？以上是我的报告，谢谢。